欢迎收看《民视国际新闻》。首先来看，民进党台中市长候选人林佳龙正式请辞立委职务，展现破釜沉舟的决心。下午，党主席蔡英文第六度和林佳龙车队扫街，现场连线记者陈世成。好的，主播各位观众哦，选前倒数第四天呢，这个民进党台中市长候选人林佳龙在上午呢来抛出了这个震撼弹哦，他是宣布了辞去立委的职务哦。那下午呢，这个民进党的主席蔡英文呢再度和他合体哦，是第六度的来到台中呢，来跟他一起车队扫街哦。那蔡英文主席也谈到了有关于林佳龙辞立委这一件事呢，发表了他自己的看法。我们来听一下稍早这一段访问。之前我是没有被告知他们做了这个决定了哈，那今天早上他们是有通知我哈，那我也觉得说在这一次的选战当中哦，我们提出来一个史无前例的这个区域共同治理的这个政见哈，那今天早上这个佳龙跟魏明谷共同做了这个宣布，表现出来的是他们一个破釜沉舟的决心哈，我相信很多的乡亲跟我一样都会感到非常的感动哈。好的，那我们可以听到呢，民进党主席蔡英文呢事前是不知情的，是在今天早上呢才被告知哦。不过呢，他仍然是对林佳龙这样子的一个决心呢表示赞同哦，有这样子破釜沉舟的决心要来赢下这个大台中地区的选情哦。那有关于呢这个胡志强的部分呢，他在这个报平面媒体呢一次呢买了五个这个有关于市府的这个政绩的宣传广告哦。林佳龙呢稍早呢也提出了他的看法，我们来听一下稍早这段访问。想用人民的纳税钱哈，在为自己的选举打广告，包括像明年初才会办的这个元宵的灯会，好，现在就用市长的身份在邀请大家参加，好，甚至有一些是他的政见还没有形成为政策，都还没编预算的，公然用市政府局处的预算在打广告，我觉得这种铺天盖地啊，已经到达不择手段的程度。那我相信人民眼睛是雪亮的。人民终会用选票来去选择。好的，那林佳龙也说呢，在这个选前的最后时刻呢，市府势必呢会将撒出大量的这个行政资源哦，来为自己呢的政绩来做宣传哦。那他只能照着他原本的选战步骤呢，一步一步的走哦，来寻求民众的支持，来赢得最后的这个胜利哦。以上是现场的最新情形，将时间交。